然后驾驶右边是一个组合仪表，上面这个开关啊，这个是那个车辆的那个启动开关，然后再往下这个地方是那个油量、油位，整车的油位。如果油位低到最后一个格的时候，它会滴滴响，会报警。然后下面这个是小时计，就是车辆工作多长时间了。然后这个地方它有一些那个指示灯，打开钥匙的时候会显示，就是说正常情况下这些指示灯啊打着火之后是全部熄灭的。如果在工作的过程中突然出现哪一个灯亮了，就是哪一个产生故障，要排查了。再往下这个是车辆的那个自动，打开自动之后整车的报警器也响，就是说车子不能动，动的话可能损坏其他的部件。然后这里也有一个标示，就是车子在自动的情况下是不能开的。然后这个是发动机预热，就是冬天的话，冬天就是寒冷的地方启动可以按一下，这个地方当这个灯灭了之后熄灭，可以点火，它是缸内预热的。然后这个是这个门的这个雨刮开关。然后这个是后大灯开关，后大灯，这个是前大灯的开关。现在这个开关是预留的，目前这个是没有作用的，这个仪表就这些。